然后出来以后呢，进到前八以后呢，可能就是只需打满三场，啊，见三就收了。那打满5场的网友朋友们还是饱眼福了。对，所以苏迪曼比赛呢，是我们一个羽毛球的一个节日。好，现在王世贤出场了，要跟德国的申克也是力量型的女子选手，又是一场精彩的比赛。申克资料很少呀，就是82年的，比王世贤这大了快10岁。王世贤这名队员也是很有个性的一个队员，可能90后大概都是这样的对，他自己也说他是吃软不吃硬，吧。你跟他好好说话行，你要说哎世贤你要这样做那样做他啊不我就不，你之前也说他跟那个张宁有些冲突哈，但是，其实谈不上这个对。运动员和教练员谈不上冲突，可能被媒体也是夸大了，只是可能。有些方面说的话，他可能听不大进去的时候，就变成了一种冲突了。其实呢，就是一个小意见，或者就像老师跟学生似的，教训学生的时候，学生可能会不听，但是不是说叫做真正的冲突。对，你要说真掐起来的话，那可能就 冲对，突了。所以我们那个媒体上可能会把一些词语扩大一点。这位 CCTV 网友太可爱了，他说：“悲催啊，男双看激情了，忍不住拿出拍子挥了2下，不小心撞到桌角，把线给崩了，50块啊。还好线崩了，没把拍子崩断了，很危那，险。我们有很多球友在家练习挥拍，挥着挥着就把屋顶上灯给打碎了，大 一家要声小心巨啊，响。哎，安全为主。大家说这这个是说拍，明痴迷呀、太痴迷了，确实。那说到这个拍子的问题呢，大家可以去参加我们的这个有奖问答，可以来注册 CNTV 的微博，然后找到 CNTV 羽毛球这个用户名，在那里呢会有一个话题的微博，有一条话题微博，每日都有。然后呢在下面留言，就会从中选，每天从中选出2名的获奖观众，会送出李宁提供的羽毛球运动装备大礼包，有拍子，有衣服等。那也每天呢，还有一个羽毛球的小教学篇，叫做“停停走走”。那大家呢，也可以回答“停停走走”里提出的问题，同样是在微博里留言。我们会每天选出1名“停停走走”的获奖网友，然后也是送出李宁的这个羽毛球运动大礼包。对，希望我们网友加油，在我们这个羽毛球节日里还能获得奖品，啊，那就是这就幸不运怕中把幸这运个了。拍子给挥破了。对。好，那看打到现在呢，其实德国队还并没有对中国队造成威胁，没错，不论是大威胁、小威胁都没有造成。那现在呢，看女单上面哈，申克能不能
给大家带来一丝惊喜啊。对，我们希望我们中国队能赢，但是我们也希望弱队能打得更精彩一些。是的。马尼瓦对阵来自南非的米歇尔·爱德华兹和安娜里·威伦。明显上刚开始那个深刻的气势比较凶。好球。王世贤有点杀对角。刘刚来自中国。发球裁判员野口英二来自日本。The umpire is Liu Gang from China, and the service judge is Norofuchi Aki from Japan. 四号场地即将进行第五场女子双打比赛。双脚起跳杀球。是。四号场地即将进行女子双打比赛。总体来讲，我还是比较目前这个国家队的这几名队员里边，王鑫啊、王世贤，我还是比较喜欢他们这个球路啊、球风，打球比较精灵。真正是完全用脑子在打。是，真正打球打得好的，凭的是脑子。对。所以像王世贤这个年龄就有这种思路去打球啊，能站到这个苏迪曼出来打一单的这种状态，所以跟他这个思维这块有很大的那个关系。其实身体能力素质啊都相差不会特别多，但是这个时候你的头脑就显得很关键了。好球，过网了，这是球很危险，明显看着出界了，就是打到网袋又滚到界内了，这叫幸运。海南的这位朋友说，王世贤是技术型，中国女队都是技术型的吗？目前我看啊，王世贤、王鑫技术确实都不错，球路也很好，但是从王一涵的角度来讲呢，就属于能力型的。所以从技术角度来讲，王一涵可能显得比他们要更粗一些。但凡如果王一涵的技术要好的话，那王一涵的要比他们高上一个档次。从身体条件，王一涵目前还是最好的，所以国家队呢一直对他很敬重。裁判员、运动员入场。Now let's welcome the athletes and umpires up onto the court number five. 五号场地第四场女子双打比赛，由来自菲律宾的格丽塔·卡斯蒂洛和迪亚·尼古拉·马卡诺王世贤还要耐心一点。埃米娜·普加奇和毕竟对手的力量比他要强。好球，先做一个假动作。本场比赛裁判员陈志深来自中华台北，发球裁判员亨米克·博尔斯·奥尔森来自丹麦。The umpire is Chen Chunshen from Chinese Taipei, and service judge is Henry Guo from Taiwan. 一声呐喊呢。激情派的，对，每得一分都要呐喊一声。
哈尔滨的这位朋友说，王世贤很可能成为中国羽坛的一姐，借用周润发的一句台词，霸气外露。但是如果我觉得他如果要真想成为一姐，他的身体素质和能力方面还要再增加一点。其实他现在的技术不是大问题了，球路也不是大问题了，在他的能力上必须要再刻苦，因为九零后孩子刻苦程度我相信肯定不如以前的，他可能练得更随意一些。嗯，所以像这些啊，作为我们国家队的一些教练啊，应该有意识的给他们在这方面给他多引导一些。就像咱们之前解说鲍春来，如果我作为他的教练，那我会拼命让他练素质，让他少打球。其实就差那么一口气，一力量，差那么一点力量，你就把力量训练上去。其实他的技术已经很好，很细腻了。要那种霸气。对。缺少那点那股气那股力量，所以这个才是很难练出来的。说不仅是技术方面，心理方面也是，对，很重要。体力吊板，它的两条接吊上还是比较吃力的。拿完底线控制完以后，可以拖快吊，快别慢吊就行。战术还是会有顶他后场。沈阳这位朋友说，感谢李永波，感谢中国队教练组，中国队的阵容和我期待的是一样的，我的世贤终于出场了，加油。这都成你的世贤了，还可以当中国队的教练。嗯哼，中局以后深刻的失误也逐渐增加了。欧洲的这个女选手啊，力量还是很足的，看这身材也能看出来，走着力量型的。这样出界了。还是有点着急。嗯，看这个女单打的哈。对，有点着急，她就自己像这种球没有耐心，你已经控制住她，你就继续控制住她。她要想着急，这一拍必须打死，要求太角度太尖就失误。好球。
服。这个师傅很。万一他每次双脚起跳这个杀球之后，都会出现一个失误。对，因为他双脚起跳以后，进攻的效果不好的话，他重心就没有了。所以王世贤的球相对好看，他是打球是很轻盈的那一类的。对，嗯，在场上就是很灵动的，对，很灵动。所以这个羽毛球魅力这方面体现得很好。王球又得一分。嗯，所以在跟这个深刻对阵的时候，就不要跟他去拼他所擅长的力量。对，所以女单的球路啊，一定要打开一些，打开了以后对方就压力大了，手紧的时候就球经常往中间走，怕出界，怕失误，然后对方跑动的少，所以给自己造成压力就大。过去，其实这个球完全可以推个后场。已经很主动这个球，啊、哦，这个也是很贴网。来不及。嗯。再一个呢，就是还一个咱们中国队的有一个王林，前段时间因为受伤，后来复出以后状态也不错，这个也是一个非常非常有希望的。中国队都是很有希望的人，看谁更稳了。嗯，因为其实他们之间都是伯仲之间。是的。原来的那个时候，我还真是很看好王林的。嗯。从他打球的那个天赋、身体条件、那个打球的那个思路都很好，但是中间。有点添堵红颜，受伤了，伤病啊，伤病猛如虎，膝盖伤了以后，嗯，就是很影响他的那种心态。没错。这个球就是王世贤打得不好，他习惯打人家重复球。就跟上回我解说的那个王世贤，不是王鑫，跟那个内瓦尔那一场球似的，他移动慢，你还是要调动他，对，让他跑起来，你不要打他的重复球，他还没有动，你打他重复球在他手里了，他本身移动慢嘛。对，你可能想打一个这不错的角度，但是他没动得了，对，反而正好打在他手上，没错，所以你要打出大角度让他跑动起来。真是相当焦灼了。对。哦。深刻自己也是啊，人很兴奋。嗯。这个球把王世贤压得很背的。对了，这个让他两个脚跑起来。
哎呀，出界了，这还是着急。没处理好。嗯，没有处理好。其实不是没有机会，还是着急。加油的声音啊！你看，一直他都是压着对方打，一直就压着对方。一个身后拿到一个浮顶。他将会是为德国队拿到的第一分吗？看来中国队小组不败的记录要被打破了。但是还没有结束，说不定这个没有在之前的中国队小组都是5-0、5-0，没失一盘，没失一局，一局都没失，一局都没有失过。哎呀，世贤加油，连拿5分，把这局拿下。现在只要连拿4分。对了，你有点耐心。对，慢慢打。就是慢慢打，打不死对方的时候，别着急自己失误。对吧？18-20。我想之前他们有交过手，所以从深刻这个角度来讲，他并不惧怕王世贤。嗯，所以这场球相对困难会大一些。就感觉其他的德国选手在跟中国这个对阵的时候，有一种有心理，对，有一种就是我来学习的这种。对对对对。那深刻这个没有，我也看一下王世贤又拿下了一分，19-20，看能不能哈。连得5分，从16开始连得5分，最后反超拿下这一局，对，确保中国小组没有一局失误。一局，对。嗯、所以这个时候申克也会着急，哇，那接发球一个放网。所以说第一局的战术用的还是不对，嗯哼，他过多的打深刻的重复球，啊，经常被深刻逮得正着。那在第二局的时候，您觉得应该是要再还是要打开一点，让深刻对角跑起来，然后再打他的左右转身。其实和上次我解说汪鑫跟内马尔那个球路是一模一样的，嗯，你要打他的，因为毕竟深刻的移动慢。你要打他的前场一个，后场一个，左边一个，右边一个，就老老实实打这种球。其实这反而是教科书的一种球，把你反而容易打。对，不要想我抓一个偷一个，这种对他的作用不大，因为对方回来的球比你力量大，比你力量足。当然这个跟王世贤这个第一次打这个比赛也有关系，可能心理上啊，包括他当时采访他心理上会有一些七七八八的想法。对，嗯，还年轻呢，还年轻。对，但是不碍事。我觉得从你看最后这几球王世贤追的来看，只要他稳住，对，就应该没有什么太大的。上一次跟申克达也是先失一局，然后连扳2局。嗯、好像汪鑫跟王世贤这个慢热型的都是这样。
球，一个运气球，运气球，嗯。所以今天总体来讲，运气球过网的还是居多。嗯。深刻还是挺凶，后场经常双脚起跳杀球。哇，看那球，炮弹一样。男子式打法，所以对技术型来讲的人呢，确实对这个力量型的有一定的压力。对，这就没有办法，就完全就是用力量来压倒你。对。出界了，嗯，出界。所以这一点明显，对这种力量型的方式显得耐心不够。可能对方身高马大，心理上有一定的压力。嗯，事先、这种失误就是很没必要的。事先小美眉，担负着很多的压力。对，就从我们网友的这些留言也能看出来，大家都非常非常的喜欢他。对，这是90后的中坚力量。对，没错。他今天还没有找到自己真正的一个思路球路。这个球路是完全被深刻给打开的。其实王世贤今年的战绩还是蛮好的，马来西亚公开赛女单冠军，然后全英公开赛的也是女单冠军，现在排名也是女单的世界第一。嗯，那么自己站的成绩还是不错。嗯，但是他可能打的这种力量型的对手很少。手上还是没感觉不说，他是对对手的办法不多。嗯，没有找到一个击破点。对。一个失误。
铺天这个阵地的这个欢呼声啊，这个加油声，希望事先能够稍稍调整一下。好，那在大窗口的比赛同时呢，在下面的小窗口还是要给新来的朋友们说一下，正在进行的是印尼和俄罗斯的比赛，大家呢可以两个窗口呢一起来回的切换，看到两场精彩的比赛。